该一直动吗？对啊，好可爱啊！一只还蛮肥壮的橘猫，它用手捞最可爱啊。可它也不会凶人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喵喵，你家没有东西了，你吃饱了没？原来它好聪明哦，没东西它就闪了哎。どこ行ってきたか。タンクの上かもね。